Mayday，緊急呼叫！我要離開地球。摘去鮮花，然後種出大廈，層層疊的進化，摩天都市大放煙花，耀眼煙花，隨着記憶落下，繁華像幅廣告畫，蝴蝶夢裏醒來，記不起對花蕊的牽掛。啱啱翻返講嘛，阿條寶嚟嘅。係啊，話咗聽日先睇。係啊。懷念昨日如香百合花，芬芳愛。摘去鮮花，然後種出大廈，文明是種進化，儘管適應別制止它，力竭聲沙，情懷承受不起風化，叢林不割下，如何建造繁華？別問怎麼不愛他，蝴蝶夢裏醒來，記不起對花蕊有過。